阴的圆环，流动时闪闪发光，因此又叫伪星鱼。又因体色暗黑，还叫黑珠鱼。还有人称它为花珠鱼，这是因为它们进食的贪婪和平时好吃懒做的生活习性。由于近年来不断的人工繁殖和培育筛选，目前有许多变种，根据身体色泽的不同，可以分为红花地图和白地图。红花地图体色主基调为黑褐色，体表的橙黄色斑块和红色条纹；白地图体色主基调为淡黄色，体表有醒目的红色斑块和条纹。近年来，由于地图鱼观赏价值和食用价值所带来的经济利益，国内外出现了许多的地图鱼养殖场。但由于地图鱼孵化率、成活率较低，苗种不易获得，繁殖技术要求较高，如何解决人工繁殖技术及苗种培育，是制约地图鱼养殖进一步发展的关键。那么这期节目我们就给大家介绍地图鱼的养殖技术。首先，让我们来了解一下它的生活习性。地图鱼看起来笨拙，实际上游泳很灵活，捕食敏捷，比较贪食，喜欢吃动物性活饵料，属于肉食性凶猛鱼类，如水蚯蚓、蝌蚪、小鱼、小虾等。它有一张宽大好吃的嘴巴和永远填不饱的肚子，它们食量惊人，进食时往往嘴里含着鱼饵，还在追食其他鱼饵。地图鱼生活的适合水温在22到28摄氏度，水的 pH 要求在6.8到7.2之间，水的溶氧量在每升5毫克以上。它们生长快速。只要头饵充足，水质条件好，当年就可以达到16厘米以上。地图鱼的寿命在观赏鱼中算较长的，可存活10年以上。另外，它们也是观赏鱼中最有感情的鱼。当陌生的人在观赏它们时，它们会若无其事地做自己的事，而当它们的主人一旦靠近水族箱，它们即刻会游靠过来，转动它们的大眼睛，摇着尾巴表示欢迎。了解了地图鱼的生活习性，那么地图鱼又是怎样繁育的呢？首先，我们来介绍一下怎样选择亲鱼作为繁殖用。亲鱼必须选择生长年龄在13个月以上，体长在20厘米以上，体重在500克以上的个体，要求体质健壮无伤病，体表图案色泽要鲜艳，品种特征明显，形态端正，游姿平稳。地图鱼在未达到性成熟之前，雌雄特征不明显，性别不易区分。性成熟后，雄鱼头部略高，斑纹鲜艳，鳃盖部的黄色斑块也闪发金光，锥星明亮。雌鱼较雄鱼体型略大，腹部膨大，体色不如雄鱼艳亮，色泽较暗。雄鱼生殖器稍细呈尖状，雌鱼生殖器粗呈椭圆状，雌雄比例按1:1配对。亲鱼选好后，要放入鱼缸内进行产前培养。地图鱼的繁育在鱼缸内进行，主要是为了便于观察。需要说明的是，亲鱼缸在放养种鱼前，要用20毫克每升的高锰酸钾溶液进行消毒，然后再用清水冲洗2到3遍。地图鱼具有洗净、怕精的习性，因此亲鱼缸要放在僻静处，不易受到惊动，光线充足，浸排水方便的地方。
地图鱼耗氧量较大，青鱼缸最好要选用大型缸，在120×50×50厘米规格的水族箱中，地图鱼体长在10厘米时，可放养20尾左右；体长在18厘米时，可放养4到6尾；体长在25厘米以上时，可放养2尾。由于地图鱼适应环境的能力很强，在弱酸性、中性或弱碱性的水质中都能很好生活，所以饲养比较容易。因其为热带鱼，所以对水温要求较高。地图鱼亲鱼生活的适宜水温为22到28摄氏度，最适合水温为24到26摄氏度。水温低于18摄氏度，地图鱼就会死亡；高于30摄氏度，地图鱼也生活不好，甚至死亡。因此，繁殖缸应配备水温表，养成随时观察水温的习惯。另外，还要配备潜水型温控加热棒，可采用垂直、水平或45度角方式完全沉入水中。水的 pH 值应在6.8到7.2之间，透明度应保持在30厘米以上。水的溶解氧应在每升5毫克以上。因为地图鱼耗氧量大，所以需要配备一台具有潜水喷氧功能的潜水泵，功率为10瓦即可，最好24小时开机。地图鱼虽然对水质要求不十分严格，但水质新鲜，可以大大促进其生长速度。一般在饲养过程中，每2到3天换一次水，每次换水量为1/3到2/2，每周彻底换水一次，用吸管吸出箱底鸡粪、残饵等污物和下层水，然后加入新水。注意，加入的新水水温一定要与缸中的水温一致。地图鱼一般每天都需要接受适宜的光照，时间为2到3个小时，这样才能保证地图鱼的正常生活。因此，每个繁殖缸应配备一个25瓦的荧光灯，通过光照能使地图鱼体色更加艳丽，同时通过光照可以杀菌，防止鱼病及水质腐败。亲鱼的饲喂，亲鱼的饲喂在繁殖中至关重要。培养不当会造成青鱼不发情、不产卵。青鱼的饲料要精，配合饲料中蛋白质含量必须在40%以上。早晨8点，每缸投喂小杂鱼10尾左右。下午5:30左右，投喂一些红虾或者是青虾，每缸10克左右。日投饵量控制在鱼体重的5%到6%。地图鱼有成双结对、自由恋爱的习性，人工强行配对不但不能繁殖，相反还会互相斗咬，两败俱伤。因此要每天在青鱼缸边仔细观察，一旦发现有2条鱼2到3天一直成双结对在一起游动，互相追逐，对靠近它们的其他鱼不断攻击，这是自然配对成功、开始发情的标志。应及时捞出，放在产卵池中单独养殖。每只产卵池只可放一对，不能多放，否则就不会产卵。青鱼成熟后所活动的区域不是很大，产卵缸一般选用60厘米×45厘米×50厘米以上就可以。因地图鱼为卵生鱼类，且是沉性卵，故箱底用规格20厘米×20厘米×2厘米的红色吸水地板作为卵巢。在放养青鱼前，繁殖缸和产卵盘用每升20毫克的高锰酸钾进行消毒，
然后再用清水将产卵缸和产卵盘分别冲洗。啃咬胶卵板，但不一定会马上繁殖，繁殖过程通常要3个小时左右。雌鱼首先会在产卵盘上用嘴啃出一块产卵巢，雄鱼这时十分兴奋，全身痉挛，震动着全身各鳍条，围绕着雌鱼不停地游动。雌鱼和雄鱼频繁地用吻鳍相互摩擦，并且不断地舔产卵板，同时张开大嘴清理产卵巢。产卵时，雌鱼首先缓缓移动身子，生殖突然触产卵板，产下一排或几排卵，卵为粘性卵，雄鱼随即为之受精，雌雄亲鱼呈环形游动交替产卵和排精。产卵时间大多在黎明前后，产卵结束时间在11点左右。雌鱼每次产卵约500到2000粒，卵粒直径在2毫米左右，卵透明，具有粘性，没有受精的卵呈淡黄色，受精卵不规则地排列于缸底产卵巢上。雌雄亲鱼具有较强的护卵护子习性，刚产完卵后，它们会用胸鳍在鱼卵附近不停地轻微扇动，给卵增氧。繁殖完后，为防止亲鱼吞食鱼卵，这时要提出繁殖板放入孵化缸。注意，此时的地图鱼十分凶恶，小心被咬。孵化缸使用之前，放入每升0.2毫克的土霉素，抑制水霉菌的滋生。从产卵缸中提出繁殖板放入孵化缸，注意轻拿轻放，防止受精卵从板上脱落，影响孵化率。产卵板应与缸壁呈45度角放置，孵化过程中应保持缸中的水质清新，日换水量为总水量的1/10，保持24小时不间断的充气。孵化期间环境保持安静，缸壁缸口最好遮住，减少外界的干扰。受精卵在孵化缸中孵化12小时后就会出现眼点，24到28小时后破膜。鱼仔孵化出来先是甩尾，等到它们稍强壮后就摆脱卵壳，此时的鱼体会聚集在缸底活动，常侧卧不动，仅以尾部做短时间摆动。在孵化后的前4到5天里，靠吸收自身的卵黄素生长发育，一周后就变成了可以平游的鱼苗。卵黄囊吸收完毕，鱼苗便开始觅食，开口饵料最好是回水。回水是原生动物的俗称，如草履虫等，每次投喂时保证全池鱼虫达到肉眼能清楚看到的密度，日投喂量占鱼总体重的6%到10%，不宜过多。孵化15天以后，子鱼体色素不断增加，子鱼由侧卧转为腹部贴于水底，出现集群现象，已经明显的可以看出眼睛，子鱼进一步发育，游泳能力增强，逐渐分散到水体上层做自由游动。受精卵孵化20天后，子鱼需要摄食食物了，这时的子鱼可以投喂一些冰冻血虫了，血虫中富含蛋白质和有机养料，是观赏鱼十分喜爱的食物。但是鲜活的血虫带有大量致病菌体和微生物，很容易引发鱼病，因此是不能直接拿来喂鱼的，一般将鱼市买回的血虫清洗杀菌后，放入冰箱进行冷冻处理，制得冰冻血虫。
可以将冰冻血虫直接放入鱼缸中投喂，也可以将冰冻血虫融化成水倒入鱼缸中，每天四次。由于鱼卵孵化过程长，水的质量很难保证。这段时间我们可以用土霉素对浴缸内的水进行消毒，土霉素可以起到稳定水质的作用，效果很好。孵化期间还要注意子鱼的换水，用吸管吸去残剩饵料和粪便，为防止吸走子鱼，吸管的头上应加上一个过滤头，每次的换水量不宜太大，一般为1/10，水的温差也不能太大，2摄氏度以内为好。每个鱼缸要配有一个25瓦的荧光灯，地图鱼每天至少要接受2到3个小时的灯照，这样才能保证地图鱼的正常生活。鱼苗个体较小，防病难度较大，最重要的是保持水质清新，每隔1个星期应用每米0.2克的土霉素，或者用青霉素钾2万单位消毒一次，直接将药物加入孵化缸中，过半天时间换水，换水量1/2即可。还可以向水体中直接加入硫酸氢大霉素注射液2万单位，5分钟后换水，换水量1/2即可。这两种方法都可用来预防疾病的发生。当我们发现有个体达到1.5到1.8厘米时，就要进行分缸养殖，否则可能会引起小鱼抢不到足够的饵料，甚至大的鱼苗吃小的鱼苗。苗种培育缸温度控制在26到28摄氏度，分缸应该在晴天的9到10点钟进行，动作要轻快，防止损伤幼小的鱼体。分缸后应保证每缸中有鱼苗100尾。当地图鱼个体达到1.8厘米以上时，地图鱼子鱼就进入了幼鱼期的管理，这时候就可以作为鱼苗出售，或者移入大的养殖池进行放养了。地图鱼的养殖池最好选在水源水质良好、排灌方便、阳光充足、周围环境安静的地方，附近最好没有居住人家。用来养殖的池塘可以采用水泥池，为了方便捕鱼分池，养殖池的面积不宜过大，长3到20米，宽0.8到1.2米，池深1.5米左右。养殖池塘的布置可以根据地形地势自由设计，一个养殖区之间的池子可以采取并列的方式，池子与池子之间留出方便养护的通道，几个养殖区之间可以采取串联的方式，也可以独立设置，但必须规划好进水渠道、排水渠道和道路。地图鱼对养殖温度的要求比较高，池水温度要控制在22到28摄氏度，当温度高于28摄氏度时，可以在池塘上搭设凉棚，或铺上遮阳网来遮阳，使池水不会因为太阳暴晒而发生剧烈变化。到了寒冷的冬季，需要为地图鱼搭建好温室，把地图鱼集中于有保温设施的地方，防止冻害的发生。养殖池选好后，首先将每升20毫克的高锰酸钾倒入盆中稀释，然后将高锰酸钾溶液倒入池中，用刷子对池底池壁进行刷洗，一日后再用清水仔细冲洗干净，放去污水，打开进水口注入清水，5月下旬即可放养，放养的密度不宜太高，池塘放养密度为2000到2500尾每亩。首先用渔网把幼鱼从鱼缸中捞出，放入盛水的保温箱中，注意保温箱中的水要与鱼缸中的水温度一致，然后我们迅速地把保温箱中的幼鱼倒入养殖池中就可以了。幼鱼期对池水温度的要求控制在22到28摄氏度，
水的 pH 值在 6.8 到 7.2 之间，透明度应保持在30厘米以上，池水的深度要比池深低 0.1 到 0.3 米，池水溶氧量在每升5毫克以上。在池中应该安装增氧设备，一般鱼塘可以用氧气瓶进行加氧，即将纯氧直接通过水底安装的沙滤芯或微孔塑料管送到水中，让其在水中逐渐扩散，排出微小气泡，在气泡上升的过程中形成水体运动，一部分